朋友，你想一夜暴富吗？你想开着豪车去兜风吗？你想身价过亿吗？你想有花不完的人民币吗？那还等什么？洗洗睡吧。从小生活在农村，来到城里去打拼，走出家乡这些年，吃过的苦无人怜，打工的我太想家，想念家里爸和妈，偷偷流泪自己擦，给我点赞么么哒，一走就是一整年，辛辛苦苦为了钱，时间与我在奔跑，为了明天在祈祷，城市高楼平地起，打工就是为自己，现在的我在打拼，何时才能变成金？想想曾经那支笔，我能写出我自己。三年的我没有忘，时刻把你记心上。当年离开我的家，我的眼泪哗啦啦。莫称城市有点懵，谁能与我再争锋？喜欢我的小童年，回忆起来也有甜。现在的我已长大，已经是那孩儿。